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九。那我们接着上期视频继续回答小火炉的30问问卷喽。第16问，最喜欢哪首配乐的旋律？因为咱们大白老师 Q 到了这一问嘛，那我就好好回答一下。喜欢哪首配乐的旋律？我能说我喜欢全部吗？天官的配乐都好好听哎，什么时候出一个 OST 合集呢？我的钱包已经准备好了，迫不及待想买。最喜欢的配乐是这个，现在还不知道名字，给大家放一下哈。就好喜欢这个旋律啊，咱也不懂音乐，不知道这首曲子是不是次我的变奏啊？如果不是的话，那会不会是下一集主题曲的变调呢？还有一个我很喜欢的配乐，就是预告的伴奏，神秘少年和太子殿下的爱恋开端。我真的从这首配乐里听出了满满的故事感。虽然这首 OST 的名字是叫爱恋开端，但我听着却是重逢，而且是花莲两个人各自经历了不同的难处，最后终于重逢，有种来之不易珍而重之的感觉。前面的时候节奏没那么激烈，感觉像是花城迈着惬意的步伐，带着小银链子的轻响，一步步走进谢莲。而谢莲那边是有回顾了一下之前经历了苦难的感觉，但是一路走来初心未改，谢莲依旧是那个善良的太子殿下，然后转过头来迎接了向他走过来的花城。那两个人相遇之后，气氛也越来越旖旎起来，非常暧昧也非常浪漫。然后这个预告，当初我听的时候差点激动死，特别是小苏喊三郎的时候，情绪太饱满了。我听正剧这段的时候都没有预告这么兴奋，应该就是这段 BGM 的加成效果吧。这不得好好表白一下大白老师，天官广播剧有你了不起。好期待第2季会有更多更加好听的配乐。好的，第17问，最喜欢哪个海报？我喜欢第9集的，嘿嘿，这两个人离得好近，气氛超级棒。然后第3集的海报我也挺喜欢的，这张的花花有种摇着尾巴的小狐狸的感觉，看着这张的花花，莫名有种担心连连会被他骗到，想化身娘家人说没念清的那句台词，你这个狡猾的年轻人，不要以为我看不出来，你不就仗着太子殿下这方面懂得不多，你现在就当着我的面说说看，借法力是怎么借的，你又是怎么借的。嘿嘿嘿，连连你不要被花花的美色迷倒了哇，色令智昏啊。接着第18问，最喜欢的小剧场？我喜欢吃果果，这个是剧组原创的剧情，但是我好喜欢，连连说话还是那么好玩，又是老虎长这么大不容易，又是果果要趁热吃，真的好可爱呀。这个小剧场整个都透着一股可爱的感觉，不过连连尝白果还是有虐，连连请你一定要好好爱惜自己的身体啊。然后第19问，剧组哪里改编的比较巧妙？那我上个视频也说过，在知道制作成员名单之前，我最担心的是天官的编剧嘛，但是广播剧的这个剧本我太满意了，不知道是不是新修版加持的原因，我觉得广播剧剧本整体的逻辑都很完美，情绪递进也做得特别好。像上一集我说的第19集，就是可以听出铺垫转折，然后一步步递进到爆发，不会觉得任何一段戏的高潮是突兀的，也不会在铺垫的时候无聊。我觉得广播剧剧本总体还原的特别棒，真的不愧是六音。那具体我觉得改编最完美的集数是第14集的画卷战斗和第19集结尾的上元祭天游到回忆闪回那一段。先说第14集，那个胎看见出来的时候，我眼睛都瞪大了。能用戏曲的念白形式还原书里的画卷打斗，太精彩了，就一下让我联想到之前玩古剑3的那个龙宫副本的时候那种惊艳的感觉。花剑打斗这一段，我愿称之为编剧和后期的巅峰之作，真的太棒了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夸了。因为怎么讲，画卷在某种程度上挺像一个舞台的，在舞台之上有人物，有情景，也有艺术。其实画卷有一种把某个平淡生活中的精彩一瞬记录下来的感觉，这样用戏曲的方式还原就特别妙，做出了那种画中人的世界和现实中人的世界的区分感，我觉得特别棒。然后第19集应该是我最爱的一集了，
我之前做的视频里也有说过，我理想中的第一卷结尾，这里重点是故事到此结束，故事从此开始。天官广播剧真的给了我这种感觉，就是第一季的故事到此为止结束了，但是真正的故事从这里才刚刚开始。由一朵小白花从华林的对话里飘到上元祭天游现场，那句伏魔降妖天官赐福出来的时候，鬼知道我开心成了什么样子。最后连连在800年前接住坠楼的花花，800年后细莲却在问花花到底是谁，再加上钢琴版刺我的伴奏，我的妈，谁来救救我的泪腺啊！我真的听到这里我就绷不住了。天官第2季给我来。那么第20问，哪里有被后期震撼到？天官的后期也是可以吹到爆的，我感觉欣桐做这个剧肯定没少掉头发，真的心疼心桐。但作为听众，我只想说么多么多。被震撼到的除了前面说的第14集的画卷打斗，还有一集我特别惊艳，就是第6集的土埋面。土埋面伸舌头的时候的那个音效，妈妈呀，我的脑子！我觉得土埋面直接把我的脑子从耳机里抽走了，吓死人了。这里的恐怖氛围太浓厚了，我回顾广播剧的时候都会跳过这几分钟，因为我不想我的脑子反复被吃。我宝贵的脑子本来也没有多少内容，怎么能便宜了土埋面？好的，继续问卷。第21问，有什么印象深刻的弹幕吗？我其实听剧的时候不看弹幕，就算是睡觉之前听的，我也不会盯着屏幕看。如果我看弹幕，就会转移我的注意力。我更喜欢戴着耳机一个人听，更加有身临其境的感觉。所以我不知道有什么好玩的弹幕，感觉自己错过了1个亿。下次回顾的时候，我一定要看看弹幕，不能错过姐妹们的整活。好的，第22问，听剧过程中有什么难忘的事吗？难忘的事应该是遇见了一群人吧。我本来以为我是不需要圈子这个东西的，就像我喜欢马老师啦，或者追过一些明星啦，我都是不喜欢加粉丝群的。我有一个很神奇的想法，就是我喜欢一个东西，就只是我喜欢，和任何其他人都没有关系，和我喜欢的对象本身也没有关系。有分享欲的时候，我会找朋友好几句，或者自己碎碎念。像我做墨香相关的视频这么久了，也从来没说过找其他的墨香粉报个团之类的。但是天官广播剧开了我这个先例，我发现喜欢广播剧的姐妹都太棒了，大家都好可爱。我感觉能遇到这么一群人是很幸运的一件事，每天跟大家聊天也特别快乐。在这里感谢把我拉进群的鱼皮聚聚。好的，第23问，有什么常用的相关表情包？就是这张啦，不觉得很可爱吗？风信说以后不要再接近他了。木青说我看你是要被他生生吃了才知道他有多厉害。结果西莲说三郎他人很好的。Oh my god， 连连你清醒一点吧。然后第24问，最期待听到的原著片段是雨中斗笠。我要听小苏喊那句去你妈的，你以为你是谁，敢和我这样说话，我可是太子殿下。从雨中斗笠到连连爆发这一整段，就是我在书里最爱的一段，我真的特别期待，请编后给我最完美的情绪递进，最充沛的情感爆发，谢谢，我肯定会在床上又哭又笑的扭动的。而且括号不是在 FT 里说小苏试音的时候这段配得很好吗？我超级期待的，下面压力给到小苏和制作组。然后第25问，哪一个可能的小剧场吧？小剧场的话，我想听万神窟，就是番外的那一段，万神窟的神像都活过来，然后花花给每尊太子像都雕了一尊鬼王像，结果温柔乡的那个跑去木晴家，后面还跟花城他们带去的鬼王像那啥的那一段，我好想听木晴喊风信的著名台词，我操了，我真的操了，一定会特别好玩。第26问，想要什么周边制品？我想要 BGM 合集，我想要原声大碟，请把大白老师做的所有配乐都放进去，被括号否了的那些也要，必须尊重大白老师的所有劳动成果。
别的话，我还想要花脸2个人的小人偶，可以挂在包上或者钥匙上的那种。广播剧的连连和花花画得这么可爱，不做个玩偶多可惜啊。然后第27问，希望 FT 有什么小游戏或者活动，请继续玩 FT 里的谁是卧底，太好玩了，还想听更多的版本。如果下一季能玩一下海龟汤之类的游戏也是挺好的。然后小苏不是说很喜欢风狮大人嘛，小苏可以在后面的 FT 里过一把瘾，把男女向的风狮都一起配了，肯定特别棒。好的，第28问，想要什么额外的小福利？听了蒲奇罐的白噪音之后，也想要鬼市的白噪音，鬼市的群杂们都太可爱了，还想听花城和谢莲的哄睡，我们望线有的花莲也得安排上呀。然后第29问，有什么想对主创说的话？其实有些话我想说很久了。天官作为一个这么大的 IP， 不可避免会和别的作品比较，也会和自己的作品比较，尤其是在魔道那么成功的前提下。但是制作组用没用心，靠不靠谱，其实是可以看见的，你们付出的所有努力也是可以被看见的。魔道广播剧确实优秀，但我可以看得出来，制作组没有把魔道当成一个巅峰，而是一个经历，他们还在尝试拿出更新的东西，更好的东西给我们。我很高兴制作组是把天官当成一个作品来做，而不是简简单单的一个普通的项目。你们付出的心血，所有的不容易，其实并不需要任何解释，因为天官广播剧本身就是最好的解释。一个好的作品本身就是无畏毁誉的，时间会证明一切。既然小火炉说了第30问要自由赞美，那我也就直接说了。制作坛里括号说，这是属于花城和谢莲的故事，也是属于他的故事。我很想说，你们没有辜负他的期待，也没有辜负我们的期待。其实充其量，我们所有人不过是因为曾经看过同一本书，曾经喜欢过同一件事物而遇见，但究其根本，我们其实就是陌生人。而我很感谢有这么一群陌生人，为了让另一群人满意而夙兴夜寐，全力以赴。而我作为听众，作为读者，真的很感谢你们的付出，也谢谢你们没有放弃，没有因为不同的声音，没有因为一些谩骂而失去自己的本心。谢谢你们顶住压力的坚持，也谢谢你们的选择，请你们可以一直这样走下去，所向披靡地走下去。那我本人看到这样一份满分答卷，我还有什么可以说的呢？我不必解释，不必告诉别人这个故事其实是什么样的，不必说他原著写的有多么优秀，也不必说看到后面就好了，而是天官赐福本来就是这样的，本来就是这么精致、华丽、令人感动而充满力量的。时间过去了这么久，我也终于等来这么一份答卷，这份答卷终于可以让我大声说一句，对，这就是我喜欢的书，我喜欢的书就是这么牛逼。最后，我经常收到评论，有朋友问我广播剧怎么听，那所有的连接我都放在信息栏了，大家可以直接去信息栏找。然后小九有一件事情想和大家说一下，就是最近我的 YouTube 账号被停了创收，90天之后才会再次审核，所以我 YouTube 这边会停更一段时间，所有的更新都暂时放在 B 站那边了。那6月份频道恢复的时候，我会通知大家的。这段时间大家可以去我的 B 站逛逛，也欢迎来微博还有小红书找我玩。国外的朋友如果不方便用这些 app， 可以留言告诉我一个合适的平台，我去注册账号。然后其实一直挺想做一个 Q&A 的，之前1万 follow 的时候说要做也没有做，那现在就利用这个机会来做吧，择日不如撞日。那这个 Q&A 视频是会发 YouTube 的，算是停更前的最后一个视频啦。那么大家有任何感兴趣的问题都可以问我，直接在这个视频下面留言就行，也可以到微博或者任何平台给我留言或者评论，网址之类的我都会放在信息栏，大家自己选喜欢的平台就好。
什么问题都可以问哦，我也很期待回答大家的问题，希望大家玩得开心。好的，那我们下个视频再会啦，拜拜喽。